喂，灣區班長，6月醫保新規係咪有變化？剛剛我都睇到手機新聞啦。屋企有老人家一定要注意啦！6月1日起，全國統一執行醫保新規。班長，究竟有咩變想幫化？屋企人慳醫藥費，6月1號起，醫保新規落地，5大惠民變化你知道嗎？屋企有老人嘅注意啦！6月1號醫保新規正式執行，跨省睇病、藥店買藥，點樣向醫保報銷？6月起全國統一新規，快啲為屋企人睇清楚。6月1號起全國統一執行醫保新規，直接關係到父母睇病開藥報銷。如果搞唔清楚，隨時會多花1個冤枉錢，滿乾貨。新醫保政策第一點，首先係萬特病賠銷全面升級，專門覆蓋高齡長者。新增跨省款阿爾茲海默症、痛風、慢性金傷等老年高發疾病。醫保冇管糖尿病、腫瘤等常藥大學間價並用醫保。60歲以上長者報銷比例再提5%，門診免起付線，年度報銷額度大幅提高。70歲以上專屬綠色通道掛號結算優先辦理，唔使長時間排隊。另外高血壓、糖尿病可開具最長3個月，長處方唔使月月跑醫院。提醒大家一定要先辦理慢特病認定。認定後報銷最高可達90%，仲有獨立額度，唔佔用普通門診名額。仲有2級以上公立醫院一次掛號，3日內同科室覆診唔使再繳掛號費。第二，定點藥店買藥都能享受門診統籌報銷，行醫院處方到合規統籌定點藥店購藥，報銷比例同醫院一致。記住要走統籌結算，唔好刷個人帳戶。無處方、普通、非定點藥店嘅非處方藥就唔可以報銷啦。第三，醫保個人帳戶家庭共濟，實現全國跨省通用，職工醫保帳戶餘額可以綁定配偶、父母、子女使用，就算家人異地生活，長輩睇病、買藥、體檢、買居民醫保都可以直接使用，一人3保，全家受益。記得提前綁定親屬信息。第四，異地就醫全面簡化，跨省看病免備案，好多長者跟隨子女異地居住，而家普通門診、住院、慢特病都可以直接刷卡結算，唔使提前報備，流程簡單又快捷。最後係分級診療，報銷比例調整，選擇社區基層醫院就醫，取消門診起付線，職工醫保報銷85%，負95%，居民醫保70%，負85%。65歲以上再升5%，70歲以上額外再上調5%，負10%。反之冇轉診直接去大醫院，報銷比例會大幅降低，醫藥費相差好大，想慳錢享高報銷，優先選擇基層醫療機構就醫啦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